好，我是小豆蔻，欢迎回来我的连更 vlog 的第二天。今天准备给大家揭秘博主都是如何拍视频的，又称上新视频背后的秘密啊！背后是一只猫，这就是秘密本意。拳击，打拳击，咚咚咚咚咚咚。好了，今天其实是要来录上新视频的，就是刚好给大家看一下我每次录上新视频周围的环境都是什么样的。虽然也不知道你们是不是感兴趣，但是我已经开始录了。将这边就是我制的一个景，就是平时在视频里大家看到的样子，然后这就是大家很熟悉的屏风啊，其实它已经破了，你们能找到哪个地方破了吗？嘿嘿，三二一，我知道你们找不到，在这里，将将将将，就干什么呢？刮奖吗？哈，这就不知道哪只小猫搞破的啊，问一下他们。就是你吗？啊，不是啊，啊，那是你吗？你看起来很坏的样子。哦，包包公主是不可能做这种事的。嗯，然后这个地毯我挺喜欢的，一个豆绿色的，然后一张大月亮饼，应该是月亮吧，挺好看。家这边呢，就是房间的另一角，就是我的书桌，我平时就在上面写脚本。这个屏幕超大的，就。有好几个脑袋那么大，然后我平时就在这儿写脚本，写完之后呢，就会把它放到 iPad 上，然后走两步到那屏风前去录。你们看一下这个很可爱的小饮料，这是我最近很喜欢喝的一个儿童科尔必斯，就它的量很适合我，一口气喝个视频大概就解渴了啊。然后我的书桌就有点乱，其实不太想给大家展示。这里有一个 Switch， 就是工作累了的时候就玩一下，就在动森里钓钓鱼之类的。其实我的桌子上有很多很可爱的东西，我找一天给你们介绍一下吧。今天啊，说回视频，好啦，我们已经到了写完脚本这件事情了。今天这期的脚本我很开心，因为只有3000多字。通常我的脚本一期上新视频，因为上新视频的量是最大的嘛，所以上新视频的脚本一般都在4000多字左右。然后如果是双十一那种时候的，会到5000多、6000。你说录好超级长，以前视频有时长限制的时候还很痛苦，就要删减，就是不能表达所有我想说的东西。我这人废话怎么这么多呢？然后现在已经学会稍微控制一下自己的废话量了，所以今天只有3000多字，我想应该录得会比较快一点，应该几个小时就录完了。再给你们看一下我的灯吧。对对对，博主们拍视频呢，灯肯定是必不可少的。我觉得我家的灯稍微还是有那么一点专业，甚至我觉得有一点过于专业，好像没有必要。这个灯啊，非常的庞然大物。我面前这个环形灯我是很喜欢的，我觉得它就是又小巧又实用。我其实刚开始当博主的时候，我用的是这个灯打的光，我都不敢信。当然了，我视频一直分辨率也不高。Fine, it's okay, it's okay, 内容最重要。我现在住的这个家呢，是一个很阿凡达的家，就是当初我刚搬进来的时候，我觉得哦，四面采光，大玻璃，真是太适合我拍视频了。对，大家如果想要视频好看的话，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，小秘密，就是对着窗户用自然光拍，你就不要去想打光那些七七八八很麻烦的东西。自然光永远是最好看的。我之前上一个家的时候拍的那些视频从来都没有打过光，我都不知打光为何物，我用的都是自然光。当然这也就限制了我只能在白天拍视频。我晚上打游戏找到了借口，计划通。用自然光打呢，你的五官会又立体又柔和，又感觉蛮清晰的，反正就是很好看啊。所以我搬到这里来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到处都是大窗户，一定能拍出好看的视频。然后我就拍了，然后我就觉得今天我没有加滤镜啊，为什么感觉还是有些许奇怪呢？这个淡淡的蓝色光芒是哪里来的呢？想了很久，后来才发现这整栋楼都有一个蓝色的膜，就像你买了一个手机，厂商给你赠送了一个蓝色钢化膜，就有一种躲不开的死亡光线。你在家里，你脸都是蓝的啊！这个家里拍出来的东西，整个人脸就非常的有别的星系物种的感觉。这也是为什么后来我就开始买这些灯，来让这些蓝光稍微离开一下我的视频里。
哦，对对，给你们看这个光，将这个呢，有一种举重若轻的感觉。这个呢，就是我用的环形灯。对不起，现在连一下暗了，因为失去了这个环形灯。它打光了之后，会让你皮肤显得特别好，而且也比较实用。然后你通过这个来拍照的话，还可以获得一个头像。没有这回事。看我现在这个样子，就是没有打光的。然后我把这个灯开起，放到我面前，好像还不如不开好看啊。就是要找好角度。将这是打了光之后的效果，然后再给你们看我身边的三个庞然大物。将就是这位哥，他超级高的，就是我的身高已经有2米多了，他比我还要高，显然他就有好多米高。他现在这是一个闭合的状态，当他想开了，他就，好刺眼。就是它这个灯条里面有4个灯条，可能开完之后就看不清楚了，它就能放出巨大的能量，它就能把房间整个照亮，不仅照亮了，还能变得非常热。对，这个灯的温度就会让室温升高，有时候夏天我又不敢开空调，因为会把噪音收进去，那个感觉稍微有点度假的感觉了。对，就是蒸桑拿的感觉。然后这样的灯呢，一共有3个，这边一个，哦对，底下是一排我的小团扇。这种灯其实有点太专业了，就大家大可不必。如果你想要做博主或者想要自己录视频的话，一上来不要说先搞一堆设备，这个就又贵，你就搞一个环形灯，小的环形灯就可以了。这就很像跑步买装备，然后就去买了一堆特别贵的装备，然后发现第一天早起就失败了的。对，所以装备并不是那么重要，重要的还是你录的视频的内容。所以你就算是只有一个手机，你对着窗外的自然光也是可以拍出来有意思的东西的。没错，哇，突然加进了一堆鸡汤，但真的是这个道理的啦。然后电脑旁边也有一个大哥大，地上还有一位大哥，所以我这个不大的房间里一共有3位大哥和一个环形灯，然后就没有其他东西了，还有一个小可爱我。好了，我不能说太多了，我要去换衣服开始录上一视频了，不然瞎说这些录不完了。 2000 years later， 高估自己了，我以为录2个多小时就能录完的，结果现在已经过去3个半小时了。因为过程中处理了一些工作，回了一点信息，所以就才拍了一半。超饿。你饿不饿，小羊？超级饿。点一个外卖吧，我最近超喜欢吃那个冰镇小龙虾，我已经连着吃了好几天了。我就是那种喜欢吃一个东西就要一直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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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把它吃到腻的那种人。好像也没什么不好吧，希望外卖快点来。吃饭了。摔倒了，小龙虾摔倒了，站起来站起来。这样我又在吃小龙虾，冰镇的。我那天发微博看评论里有粉丝说下次抽奖送小龙虾呗。那我们今天这个视频，虽然和我们这期主题没有任何关系，今天的视频关注我并转发的话，就抽一个粉丝打200块钱自己去买小龙虾吃。这样我终于把上期视频给拍完了，然后现在已经是晚上的8:10了。我以为2个多小时就够了，我应该是脑子有些问题，存在了一些不切实际的幻想。然后说到这儿，我才想起来我整个视频说怎么拍视频，却没有说到用什么东西拍。其实是用一个非常神秘的东西，不能透露给你们的。呸，好啦，就是用手机拍呢，基本上我80%的视频全都是用手机拍的，所以画质也不算太高。只有像上星的短片啊那种是用很专业的机器拍的 ，MV 那个东西是比较品牌感、比较有距离感的东西，但看起来也是很美的。然后上星视频虽然没有用特别专业的机器来拍，但是我觉得表达我想要表达的内容是最重要的。然后最后，其实为什么我录视频要这么久，别人可能就算是要录这么多套衣服说这么多话可能也会比我快，是因为其实我有一个
不足为外人道的障碍。就是虽然我拍了这几年三四年的视频了，但其实我是不能把脚本背下来，就是我这人脑子有问题，知道吗？知道为什么不足为外人道了吗？因为我脑子不好，我没有办法把我的脚本记下来。虽然每一个字确实都是自己写出来的，但是记不住啊。就是你们猜我一次，就是说一句话，就是低头看脚本，然后看视频，最长能说多少个字？我有一段时间一度最多只能说一个字，就。所以当时我一开始做这件事的时候，就知道自己脑子不太好，有这个障碍。但是我也是可以通过一些其他办法来解决的。所以如果你在生活中想要做一件什么事情，但是又发现有一些先天的障碍，也没有关系，想一些办法去解决它，开始做是最重要的。好啦，我是小豆蔻，今天的 vlog 就到这里了，我们明天再见吧，拜拜。记得转发，给你们抽送小龙虾哦。